知识发明是否可以观赏诗？不可以。观赏诗一定是出家的。没有出家不可以。在家纵然是受了三皈五戒，受了在家菩萨戒，也不能观赏诗。这个就是出家跟在家差别在此地。如果你要一观赏呢，在家跟出家就搞乱了。所以这个不可以。